锵锵三人行，大家好，马先生，哎呀，苗圃啊，我可得谢谢你，最近每天夜里你都陪着我，我在床上，你在电视上，吓死我！我天天晚上，我就现在我发现这是我的一种睡眠方式，就是看《贞观之治》，我不是说《贞观之治》催眠啊，我就因为平常没时间看，我就买那个碟嘛，凌晨一点我能看到三四点钟。今天早上刚看到你死了，我死了，我现在出现了，你看，长孙皇后，长孙皇后刚病逝了，对，哎，我真正问你了，我看了30多集，你作为演员演这么一个唐朝戏啊，肯定得看很多东西，加上这个了解啊，你完了之后你会觉得你喜欢上唐朝了吗？说心里话吗？说真话吗？当然了，我不喜欢。不行，好，讲一讲来。我还是觉得现在挺好的，起码我能坐在这儿。那个时候我觉得人太惨了，都得跪着。没错，因为我太有切身体会，因为我拍那个整部戏几乎没有太多站起来的机会，一直都是跪着。那个我觉得腿受不了，很辛苦。对，所以我觉得那人要活在唐朝的话，这一生一世都老跪着，这个也挺痛苦的。对，没说唐朝都是罗圈腿，罗圈对，而且马上作战嘛，这很容易的，很不容易。所以我觉得就是这个礼仪，我首先我接受不了，还有就是穿的太少，因为刚好我们拍这个戏的时候是冬天，因为唐朝它的服饰都比较开放嘛。然后我们穿的衣服几乎都是薄纱，然后我长孙皇后因为相对比较朴实，穿的还比较厚一点，照的严实，照的严实，我太严实了。但是那个我也觉得太冷了，太露了，太露了，对。哎呦，你原本想象一女演员演长孙皇后，是不是觉得那得扮上？对，我说我这一次，我当接那个戏的时候，我说哇，我说我终于可以演一次那个贵族了，起码而且是皇后，我说我起码能穿得很漂亮，而头饰戴得很好。然后第一天导演见我之后就说这个你这，我说我设计的那个状态我都有一个描绘了，后来一发现完全不是这样的。据历史记载，长孙是一个特别简朴的人，他甚至自己要补裙子补袜子，然后自己的刚进宫穿的那个衣服，他因为进宫14岁嘛，13岁进宫，14岁就嫁给了那个李世民，所以他等于还是小孩儿。等他长了几年，长大了，那衣服都短了嘛。你说他多节俭，他拿了一块布，就还把那个裙子续了一截，就接着穿。哇，你说我命太苦了，好不容易演个皇后，演这么简朴的。这有咱们周总理之风啊，那个睡衣上都是补丁什么的。哎，马先生，您这个搞古董的，最近贞观戏都在播呢。对，两个戏嘛。对，贞观之歌，还有你这个贞观之治是吧？贞观之治。哎，我不知道你。贞观长歌。长歌啊，贞观长歌。你觉得这事儿对唐朝你怎么看？唐朝是比较复杂的。我们原来好像说过，我说我们中国人的生活的这个礼仪啊，都是宋以后形成的。我们在宋是一个界限，就是我们后1000年的生活是宋朝定的调子，就是咱演这出戏，1000年算一出戏，这个调子是宋朝定的，跟唐朝无关。唐以前的生活的，你比如它的开放啊，就是它的整个这个方式，包括思维的方式，都跟我们后来有很多的不同。你现在热的是热的这个盛世戏嘛，先是清朝戏拍了一阵子，就乾隆盛康乾盛世，然后就是史称的这个贞观之治，唐朝有两次，还有一个开元之治，汉朝文景之治，文景之治。那么你要看中国历史上的这些这个盛世呢，它都有一些共通点，就是第一是大乱达到大治，这个当时这个李世民就先发愁，就说这么乱我怎么治啊？那个魏征就跟他讲，就说。就是因为乱才能治，要不怎么乱不太好治，你知道吗？这交通得特乱才能治，如果有一点乱就真是不好治，不知道从哪儿下口。那么历史上呢，中国这个历史上呢，凡是盛世啊的皇帝都不是大才，这是有定论的。你像文景之治，汉文帝、汉景帝，对，一个刘恒，一个是刘启，那没什么大能耐，包括李世民都不能算有大才的人。包括他一开始他慌神儿，你比如他治理这个国家，他都要听别人的意见。他唯独的好处就是他比较虚心，这是他的过人之处吧？是，我觉得。但虚心从个人的才干上讲，虚心不能算一大才。虚心算什么大才？虚心也是才啊！虚心不是才啊？不是，虚心我觉得才是大才啊！就是他
他从这种雄图大略上，包括他自身能够决断，他都不敢的。但是我跟您说，我觉得什么算大才啊？就那么多人提意见，当然你虚心你听，但是有一个你的决断力，选择他说的对吗？魏征也不见得说的都采纳，什么时候说的对，什么时候说的不对？你像这个，我觉得很难做抉择。你比如说是，我记得是魏征死了之后，我看到那么一段话，可能是唐太宗的，也可能是魏征说的，说什么呢？爱而知其恶，这个憎而知其善，我觉得对我都挺受用啊。就是平常咱交往朋友，对吧？我喜欢你，但我也知道你这人有什么缺点，我得避着点你这缺点，你知道吗？我讨厌你，可我也知道不以其人废其言，对吧？你这话说的对，虽然我烦你这人，但是呢，我不能否认你这话是对的。是吗？哎，我觉得唐太宗他至少得有这个抉择能力吧。对，所以当时的理论都很简单嘛，你就告诉就无为而治嘛，就是无为而无不为，无治而无不治嘛，就是这么一个观点。就是今天治国也是这种，不能就政府不是老提出说不能干涉过多嘛，就是这个道理。你干涉过多了以后呢，这事情就没法做，因为每个人都站在自己的层面上去判断事物，但是每个人又不都站在一个层面上，你怎么去判断这个国家？尤其国家这么大。包括后来乾隆盛世也是，乾隆也不是大才，也不是的，跟他爷爷比，跟康熙比，他也不是大才，但是他就能治理这国家，把这国家当时起码他在世的时候，大家都歌舞升平，每个人都吃穿住这些问题都解决了。那天我看我们凤凰一个宣传片，就找那个台湾那个星云法师啊，给他们讲管理呢，我听着一句话说管理就是不管理，哎，我这就有启发，我觉得我甚至觉得对主持节目都有启发，就是主持就是不主持，控制就是不控制，这招挺灵，是不是？但是我觉得就是盛世有一个共通点，就是它文化事业都很发达，对，它就开放嘛，对，人那个都安逸能吃得饱了，能够有闲余的时间来搞文化事业了，所以我们现在这盛世嘛，所以我们这些文化工作者才有饭吃。你像他这个电视剧里，我就发现里面他有时候透露出一些，其实等于是历史分析。就比如说唐太宗，他为什么那么喜欢《兰亭集序》？萧绎传《兰亭》啊，各种各样的办法，而且他就喜欢王羲之，他自己写。我觉得你这个编剧里边，他透露出来一种，就是说，实际上他是为了治理汉人，他要因为他本身有这个胡人的那个什么血统嘛，对吧？他让你这汉人知道，我这个皇帝是这么爱你们的文化，这么爱你们的王羲之，就那意思，其实有政治的这种，对，这种意图。那后来康熙也是这样嘛？康熙当时呢，就是江南的知识分子非常抵触这个，那说起来呢，都是蛮子、野蛮人，那骑着马就把我们给治了，所以江南的知识分子一开始是不接受清朝的。然后康熙写一笔特别好的毛笔字，然后临董字，董其昌，江南的知识分子就是说谁写一笔董字啊，谁最牛？对，那时候时髦董其昌，对，董其昌嘛，最牛嘛。那么康熙下江南，歘写一笔董字可以乱真，所有人一看服气了，说我们皇上感情不是一蛮子，还是一文化人，文武双全，是一这么个人。对，你今天看那个保留下来，包括拍卖会上也卖那个康熙的那个写的董字，非常的漂亮。那乾隆呢？乾隆的字跟康熙是不能比的，但是也非常好啊，不能说他不好，但是跟他爷爷比，那差一段。我觉得乾隆真是，这个我真不明白，你那么爱文物的人，要是照你自称的一样，你怎么把你那么大个印，我看好多那么名画呀、很好的书法作品，别的历代收藏的人都盖在边边角角，他就光机正中间，而且那个画呢，像《富春山居图》那么好的画面，你就写在那个写那么一大篇那个字儿，也不是写的多好，就是还是我说层面不同，他站在高的时候他就那么想，因为你站在低，你觉得他那个位置不对，他站在那高的时候，你要当上乾隆，你盖的比他，你都背不出来盖俩呢，盖俩呢，对，很有可能，是你没站过那么高，你不知道。对，你像李世民《兰亭集序》，干脆陪葬了，对，你们就别传了，对吧？对，哎，但是我看这个李世民的时候，我还有一个挺庸俗、挺浅薄的一个想法哈，就是古人的有些记载。你要说真是说天命在身的话，这么一人，早年间李世民打仗总是说他身先士卒啊，总是干那种就像咱们现在说的，将军的指挥位置太靠前了，他甚至就举刀跟着领着几十个人杀入千军万马。如果这个记载属实的话，要不要命了？他，你说我有时候会想，他自己意识没意识到他肩上的责任。当时他不会意识，那就是勇士嘛。那我觉得康熙也御驾，都当上皇帝还御驾亲征呢。康熙当时的御驾亲征是使中国国土后来100多年没跟俄罗斯发生争执，就是，
康熙的一甲情深，就是我作为皇上一寸土地都不能丢。从北京骑马骑到新疆，你受得了吗？你那些想都不能想。咱今天有一个人干这事儿吗？嗯，比骑自行车难吧？嗯，骑自行车骑到新疆，全国就一两个人，你想想是不是？而且是一国之君呐，不能想象。对，你看演这戏，你对唐朝的这个家庭伦理关系有什么？我不是对唐朝的家庭伦理关系，我对这。我对现代的很满意，对现代的伦理关系、家庭伦理关系很满意，一夫一妻制，我很喜欢。要不然我跟别人我抢不过，长孙皇后得亏死得早，要不然早知道可能也被人挤下去了。锵锵三人行，广告之后见。是这马先生知道段子多吗？一般都说什么脏唐臭汉的。那不是他这个唐朝的他这个男女之间的关系啊，他首先西域带给我们很多跟汉族人完全不同的这种文化。他这种文化呢，首先男女之间的事儿不是太当事儿，就是他要到了盛世他就更不当事儿。那么唐朝呢最大的问题呢，是我们史书上有时候避讳的，你比如李世民家族的身世就一直在避讳，他本现在大家还可以探讨他说是个混血儿，就是他质地是个混血儿。哎，李世民好像是我们姓窦的生的吧？那可能他妈是吧，如果我没记错的话。对，我也没有考证。我们姓窦的虽然不当皇帝，我们专生皇帝，你知道吗？汉朝也有窦太后，挺贤良的一个。他这个民族习惯呢，到了呢很多，你不是武则天那个典型的例子啊，就是儿子娶了妈，就是他跟他夫君的这个孩子犯逆，这个事在汉族中是大逆嘛，是楚逆嘛，雷女说的就是这事儿嘛。游牧民族为什么行呢？游牧民族它源于它的生殖生殖习惯，它是什么呢？爹死了，种没了，这娘还在还能生，因为那时候人是最重要的因素，而且人又少，他们又少，对啊，一个人游牧民族，他可能就生活习惯。我这会儿也没有社交圈子，对对对，也没有婚姻介绍所，那我的轮上就是我爹死了我就上吧，就这事儿。是是是，所以它就是这么一种文化。就所以你看着那个什么袒胸露臂，这个就是跟那个文物里有大量的就是那个胡人的那样，我们老说是中外交流，其实很多就是唐朝人什么样就没交流，天天交流，那叫什么中外交流啊？那个时候这也算有容乃大呀。对，其实你刚才讲唐太宗这个，这他唯一的他主要优点确实就是虚心啊，对，是吧？就是哎什么都能容，哎什么都能听，哎这个还真是。而且当时我有的时候想一想，现在这美国不也是全世界各路各个民族各个什么的人杂居在一起，都可以提出政见嘛，跟他说嘛，在国会上是吧。那时候就是这样，上去就说完了，有时候也脸面上也下不来，也难过，也恨不得弄了他。也有嘛，经常魏征就顶撞了，就是他回来后要拿刀要砍魏征呢，但是那是正常的，对，很正常，这样的事件经常发生。所以就有雅量的皇帝就讲，你得压得住火气，镇得住 你得压得住火气。有时候这个知识分子给你提意见，确实听得搓火呀，整死你恨不能。但是这得压得住火气。对，而且我就那你压得住火气，前提就是你这人的就是从财上讲，不是太特大的财，特大的财的人都压不住。是吗？肯定的，压不住。咱们历史上都有教训的。嗯，你朱元璋财大，那财大如海，那也压不住。你要再犯，我就真宰了你了，那就真宰了。你说这宰啊，我看唐朝，我倒是说，为什么我这家庭伦理关系啊，我就挺感慨，就是当然这也是个老感慨，就说这个兄弟啊。你看，真是要是个平民百姓家庭，就像咱现在说的，你巨富之家，你一大笔财富，那争起来真的是不要命的呀。经常看到这样的，要人命啊！你像那个时候，好家伙，这是为了争个皇位，父子之间绑架父亲，杀了亲生兄弟。哎呦，我觉得这个那个时候的。咱没你没站到那个高度，咱没站到，对，你体会不到。你觉得那事儿太残忍了，他觉得不残忍，因为如果他不杀他，他就被杀了，就完全是你死我活的关系。因为他从小也灌输这样的一个思想进去，包括你看我演那个长孙皇后，他给他的儿子说你，他说你，他那些跟他玩那些小朋友怎么都没了，就他等于他的表兄啊、表弟啊什么都没了，他们都死了。嗯，他们什么死？他们要不死，你就死了。就从小就灌输这样的一个思想进去。你从社会的进化理论上讲，这些未必是个坏事，就跟自然界的竞争是一样的。
一定要有竞争机制。如果说这生下来肯定是你的，也瞎了。兄弟相识 啊，对，说这就甭管别人多好，这皇位一定是你的，这人就瞎了。对，一定得有压力，说今儿可能是你，可能不是你，这事儿就好了。所以我觉得说人说什么虎毒不食子，我觉得人呢、啊，人是最毒的，真的，人是手段啊，是对。最残酷的什么都杀，没错。那天今天我看那个南方周末说那个野生动物，就那种金雕，你知道吗？还说是什么当年是古罗马的象征啊，又是墨西哥的什么象征。你看这金雕能从空中冲300米下来，就说叫杀破狼啊，一个爪子掐住狼的咽喉，一爪子捅他的眼睛，这叫一招致命嘛。我想动物杀动物不外乎如此了，那像人呢？人是弄住这金雕，因为它能上千倍的利润。你们在青海现在重案判了，就是说一个集团弄这个金雕，在这儿弄几百块钱的进价卖到广东那边，你如果是当标本，能卖到25万一个金雕的标本，你知道吗？然后卖到酒楼呢，这金雕的肉能卖10000多，广东人什么都吃吗？不是说，然后你说他怎么弄死这金雕呢？拿个钢针从这个金雕的脑袋上噔噔噔噔，因为他要扒那个皮啊，他扒这么活扒是吗？不是，钉进去，钉进去之后，然后这个金雕足足一夜睁着眼睛还站起来了，站起来不过可能就有点左摇右晃，弄了一夜才死。杀再有就是什么呢？金雕就是往你嘴里塞几个毒药，你知道，就是说人类为什么说我最毒莫过于毒人类啊。环境包括牧民过去是用夹子呀，用什么呀，在牧区啊，在林区啊捕捉一些野生动物，也没有大规模的。现在发现这个犯罪集团几百公斤的毒药，这是可怕，牧场上撒，森林里撒，你说这得弄死多少。而且他们现在就是现在鹰啊，就这种金雕啊，这种鹰啊都没多少了，没多少。你看这个生态循环，鼠害就多了吗？对，地面老鼠太多，老鼠太多，你这个治理怎么办呢？撒毒鼠药吧，仅剩的那几只鹰也给毒死了，吃了这老鼠也死了，也给毒死了。哎呦，你说这个就是生态平衡被破坏。其实唐，我刚才说到唐朝就有一个法令，就是禁止杀珍禽。这是吗？人唐朝就有这个法律。这个法律是你如果学中国法律史的时候，这是一个非常震惊的法律。当时是作为国策发的，就禁止任何人这个杀珍禽和吃。那就他唐朝可能当时也吃，因为这个东西也是游牧民族带给你的。对对对，就是我们应该有这样。对，我觉得那种撒毒药是太可怕了，那个是很快就使物种灭绝，太快了。还有你像我就说我跟你长孙皇后学习啊，你看长孙皇后到临死前反复就是说不要劳动天下，其实这跟那个就是汉唐好像跟老庄的这个治理哲学有关系，就万物自兴自作，就是那句话嘛，就圣人不死，大道不止。我现在看见有些现象，我就想起这个，你知道那个市场上现在很多人信佛的吗？要放生吗？哎呦，我说你放生当然是很好，可是你现在的人，因为你要放生，所以那帮人就到水库里逮鱼去，逮乌龟去，逮一大帮东西在这儿卖给你，行，你去放生吧，我放完再逮回来，然后再放。你不知道那放生的，你说呢？都是还是你知道还是很肤浅的。现在有放生那长蛇的，特别大哈，那蛇都植入芯片了。你放了以后，它自个儿嘚嘚嘚一会儿，它是不是回来？它找着了啊！科技到对对，那个和那个里头植一个芯片以后，现在不是狗也植一个芯片吗？就是它在一个范围内，它知道你到哪儿放去，然后它弄个仪器，一会儿给追回来了。追回来了，太可怕了。有人说，他说我卖了那蛇以后吧，然后隔了一段时间，他又因为他放生的人有瘾呢，他又领着一个人去，去了以后他觉得他这蛇有一记号，我记得特清楚，怎么又在这里了？枪支广告，枪枪三人行，广告之后见。苗圃这么好大自然的，听我刚才讲这故事，你想说什么？我想说，因为我经常也出去，经常也跟一帮朋友到那个山里去什么的，但是我很少能见到过你刚才说的那些什么珍禽异兽，都在人肚子里了。可能以后再见到的几率会越来越小。这个真是挺惨的。你现在，而且他们现在在广东那边嘛，说人广东人什么都吃嘛，什么果子狸啊什么的。现在经过宣传教育啊，
说那玩意儿肉又不好吃，说实在话，这再一者说容易有什么病菌嘛。实际上就说现在普通市民吃的少了。嗯，你知道是什么呢？我讲老实话，我都见过某些小地方的那个干部。嗯，他接待你象征他的身份。嗯，你说你要吃什么？吃天鹅？吃真是天鹅肉都能给弄来，天上飞的、地水里游的、地下跑的。你要我招待你啊，我领你到一地方蹭蹭吃。甚至你比如说你到很多达官显贵的家里，你就看。整是漂亮，哎呦，一张北极熊的那个整张皮，那个虎皮当一个地毯铺在沙发前头，那你说这东西它怎么能来的呢？就是特殊途径嘛，人就是有一种嗜杀的本能嘛，所以才有放生这个事儿嘛，嗯，对吧？所以啊，你演这长孙皇后没错，你看说唐朝都保护珍禽的，对，嗯。那时候我再给你讲一放生，刚才说放生，当年西太后过生日放生那更有意思啊！西太后过生日以后呢，嗯、那有一个仪式就是放生，在昆明湖，大量的鱼全倒到水里以后，鱼不游走，全部都游到岸边，在那一溜啊，全看得见呀、啊。然后鸟放完了，全在树上不走。然后西太后特别高兴，然后那个李莲英什么拍马屁，就说皇就老佛爷这个。德高望重啊，老佛爷怎么慈心大发呀、啊？这些动物都不恋恋不舍呀、啊。其实呢，都是物理原因。嗯，那个水凉，岸边热，里头凉，你把鱼一倒都往边上游。今儿你去买一桶倒进去，先游边上，待一会儿才游呢。没有，一安了芯片了。那鸟，对，那鸟都是咱们人工养的，撒出去都飞不远，只好落了。春江水凉，鱼往边就游。所以这个真有意思，现在好多人呢、啊、都喜欢折腾这个动物，要是我觉得你是养的，实际上你从他的鼻子上。